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跟大家介绍硬体木马 Introduction to Hardware Trojan。 我会跟大家介绍硬体安全设计上的一些漏洞。上一节课我跟大家介绍了硬体安全的重要性，那今天会更深入的介绍硬体安全上的漏洞。那硬体安全我们大家都知道很重要，那尤其说现在物联网时代，然后物物相连，那硬体上面的威胁会越来越多。那但是大家应该都有听过像硬体木马的概念，大家应该都有听过硬体木马的概念，但是什么是硬体木马可能不太清楚。那我今天会稍微跟大家介绍一下硬体木马。Hardware Trojan就是硬体木马。那什么叫硬体木马？硬体木马就是说在你的硬体上面，在你的电路上面加了一些东西，然后去改变你的电路的行为，那这个叫做硬体木马，它跟你原来预设的行为可能 不见得完全一样，这是硬体木马。那谁可以加硬体木马吗？谁可以加硬体木马呢？其实很多人在 IC 设计过程中，很多人都可以加硬体木马。譬如说你的晶圆厂，你的设计者本身，设计者，然后你的那个 EDA 工具，各式各样跟这个设计过程中有参与到的，其实都有可能会加硬体木马。那加了硬体木马之后的效果会什么？它攻击的效果是什么？第一个就是说它当然就可能改变了你的电路的行为，然后呢它可能会让你的一些机密的资讯泄露出来，然后再来就是说它可能会破坏你的晶片，这都是硬体木马可怕的地方。接下来跟大家介绍硬体木马的特色。那硬体木马呢具有以下这些特色。第一个就是说它不容易被检测，这个原因是因为硬体木马的逻辑通常都很小，它的电路面积不会很大，所以在电路里面呢它可能占很小的面积。它而且呢在它还没有被启动的时候，它其实它不会影响到你电路系统的行为，所以呢你也不会知道说有硬体木马在里面。第二就是说实现硬体木马的方式很多，有很多方式可以实现硬体木马，所以硬体木马的实现方式很弹性，那你有很多方式可以去实现硬体木马，那所以相对的呢其实也不容易被检测的出来，因为你不太知道人家用什么方式去实现硬体木马。第三个特色就是说它的破坏力很强，一旦呢硬体木马呢启动，正式发动攻击呢，它其实呢会有对你的电路有很大的威胁，这是为什么要注意硬体木马的地方。那第四个呢就是说其实硬体木马也不是你想象中你想要设计就可以设计，一般而言要设计硬体木马，设计硬体木马的人一定要对这个电路的本身的行为，对你的系统的规格有一定的了解才能够设计的出来，因为你不能去在还没有启动的时候去影响到你电路系统的行为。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下就是说怎么去侦测硬体木马，就是说虽然硬体木马很难侦测，就像我们刚才讲的它其实呢通常只占你的电路一小部分，而且有很多方式可以实现，所以它很难侦测，但是你还是要想办法去侦测嘛，因为它对你的电路有破坏力。那我们怎么去侦测？那有一些还是有一些方法了。第一个就是 physical 的 inspection， 就是说实体的观察，去做一些实体的观察，有没有一些异状，电路本身它的实体上。再来就是逆向工程，把它 reverse engineering， 把它逆向回来看电路有没有一些不应该有的东西。然后第三个就是做 functional 的 testing， 那基本上有一些研究了，有提出来一些 Trojan detection 的 techniques，另外你也可以做 BIST Built-in Self-Test 自我测试的一些机制在里面，那这样可能会可以侦测到一些木马。然后再就是 Side Channel Signal Analysis， 就是做一些旁通道的一些侦测，然后看有没有木马，看有没有一些异常 的那个不应该不正常的一些现象，来做侦测。接下来我跟大家介绍组合逻辑 Combination Logic 可能的漏洞。那这是一个增值表，那从这个增值表上面我想同学可以看到它只有在 ABC 等于001 ABC 等于010
以及 ABC 等于100的时候 SY 才会有值，那其他呢基本上 SY 是属于 don't care、哦啊、所以呢这个根据这个增值表呢你我们可以得到 X 等于 V8 Y 等于 C8、哦、就是因为呢 X 呢只有在 V 等于0的时候呢它才会为一，那 Y 只有在 C 等于0的时候它才会为一，所以我们可以得到这个函数式、哦、这个X 等于 V8 Y 等于 C8， 那当我们 X 等于 V8 Y 等于 C8 的时候呢，那原来 don't care 的部分呢它其实 SY 也都会有值了、哦、那我们可以得到、哦、SY、哦、它在每一个情况下它的值、哦、但是呢当 SY 都有值之后呢我们发现呢 ABC 等于101的时候呢 SY 呢也会产生10，那这跟 ABC 等于001的时候呢 SY 也会产生10是一样的，但是呢其实在我们的规格在我们正常的情况下应该只有在 ABC 等于001的时候呢 SY 才会产生10，那这时候当 ABC 等于101的时候呢 SY 也会产生10，我们可以说 ABC 等于101呢其实就是个 back door， 就是个后门，它可以也可以产生你的正常的 output 10的情况，那就变成一个 back door。那接下来呢我们再看另外一个情况，就当 ABC 等于011跟 ABC 等于111的时候，当 ABC 等于011或者111的时候呢 SY 的值呢是00，那 SY 等于00，这个在其他就是在我们正常的情况下呢其实是不会产生 output 等于00的情况，所以这个 output 等于00呢其实是一个不正常的情况，那我们可以说这是个 fault，所以呢我们可以说当 ABC 等于011或 ABC 等于11的时候呢就有 fault injection、哦、那这是一个不正常的情况、哦、那由这个例子我们就知道说 combinational logic 的时候呢这些 don't care、哦、虽然我们使用这些 don't care 呢可以让简化的逻辑，可是呢却也可能会产生一些漏洞，包括 backdoor 跟 fault injection， 那这是我们在设计 combinational logic 的时候要特别注意的。